完全被吊死了，我看不清楚，所以我超屌。爸爸，你要看吗？骑脚踏车。脚踏车，对，脚踏车应该是脚踏车啦。为什么他们在两个人骑脚踏车啊？对，没挡到一起，那个脚踏车一个人。一个人，耶，我答对了，我因为我就没有。一个树，一个把它砍掉。我知道是两个船。哇，好漂亮哦！我答对了，是两个船。是吗？是两个船。是什么东西？前身是什么东西？船